凌晨2点的卧室有多魔幻？爱打呼噜的人一躺下，睡眠交响乐就准时开演，没有优雅的旋律，只有满屋子的硬核音效。不看不知道，原来人类打呼噜能发出这么多种奇葩的声音。猪叫式、牛叫式也不足为奇。现在向我们走来的是纯正式。完美复刻摩托车发动机，断气式，突然的寂静比巨响更可怕。旁边的人抗压能力不练到满级都不行。120吗？啊，我老公睡觉没劲了。电钻式呼噜声一出来，俺是真的不中了。不知道的还以为谁家在半夜施工，打个呼噜都能整出这么多节目。这要是参加奇葩呼噜声争霸赛，我是真的难分伯仲了。